大家好，现在我们介绍慢性咳嗽的治疗方法。慢性咳嗽的治疗方法的话，其实很简单啊。我们首先说一下慢性咳嗽吧。慢性咳嗽其实问题不大，但是有的会让人很烦恼，而且吃了各种各样的药，也花了很多钱，但是治不好。其实这个原因是什么呢？其实原因就在于我们对我们整个人体的认知是非常有局限的。在一种局限性的、片面性的认知的情况下的基础上，导致我们所做出的治疗方案也是非常局限性的、片面性的，甚至有很多吃到一些很有损伤性的药破坏性的药，导致我们其他的器官会产生一些损伤，这也是非常遗憾的。那么我今天所介绍的这种方法，其实它就是利用我们自身的免疫系统来为我们调理身体。我们自身的免疫系统是最能够了解我们身体出了什么状况的，它是超越我们后天意识的，所以说它是对我们整个身体全方位的一种了解，一种全方位的调整功能。我们把它请出来为我们的身体服务，这样的话当然效果就非常的好。时间的关系，我没有办法介绍的很细，相对详细的内容在我的 Facebook 上面有一篇文章叫免疫系统运动治疗学简介，大家可以去了解。如果那篇文章找不到的话，也可以跟我们联系，我们的联系方式是大家可以记录一下，我里面设了一个捐款账户。其实的话，设这个捐款账户的目的就是我一个人能力非常有限，我希望将来以后建立一个免疫疗养院因为这种方法非常的有效，而且也非常的新颖，很多人都不知道非常多的人都不知道，也不知道如何操作。所以说的话，我想建到这个疗养院的时候，有一个场地，就可以让更多的善良的被疾病折磨的朋友去获得健康，去享受美好的人生，这也是善事一件。所以希望大家我们共同努力，能够把这个事业把它能够推广到一个新的高度。这个方法非常的新，然后的话这个方法的效果也非常的好，为什么不让更多的人来了解呢？来为我们自己服务呢？所以说的话，而且的话这个方法推广了之后完全在很多程度上，在很大的程度上可以改变我们对我们人类自己的一些认知认识，甚至一些观念完全就可以改变，让我们活得更健康、更开心更享受。您获得的不仅仅是身体上的健康，这种方法，而且还可以获得更大的心灵上的满足和幸福感。时间的关系，今天展示就介绍到这里，谢谢你观看我的介绍，祝您健康，祝您开心快乐，再见。